夫人，嗯，夫人，我看今日外边天气不错，要不我们去小花园里走走，老是坐着对腰不好。你先去那边待会儿，听话。我家夫人啊，成日忙于工作，对我不闻不问，这不合理。怎么会突然晕倒呢？你给我好好的检查。庄主无需过度担忧。我怎么那么担心？他中毒过几次，还受伤过几次，身体一直都不太好。他要是有个三长两短，我该怎么办？庄主，恭喜你，庄主夫人有喜了，你要做父亲了。听到了吗？仙桃晕倒了，快给夫人端过去。新鲜的，我不吃桃子，我要吃荔枝。这个橘子也很新鲜的，我不吃橘子，我什么都不想吃。庄主，您饶了我吧，夫人她怀孕之后胃口就越来越差了，我真想不出办法了。可她这也不吃那也不吃，这也不行啊。夫人，你再忍一忍，嬷嬷们都说了过段时间就好了。要不你尝尝柿子。我讨厌柿子。楚景辰，都怪你。